你喜欢的。我看中的人，那肯定是老天作和，万里挑一。小辣椒，热脸贴冷屁股，还是跟大爷喝酒吧。面子的话，就把这碗酒给喝了。姑娘，我们萍水相逢，说不上面子里子。今儿这台阶，姑娘得下，你得给。要是我不给呢？小好的，人家把你的东西都给弄湿了。这东西就交给姑娘我来帮你拾掇拾掇。姑娘，我劝你还是把手放开。放开就放开嘛。哎呀，这上杆子的买卖都输惨了，裤子都输没了。掌柜的，骰子来了。要输就输个彻底，今天谁敢和你姑奶奶赌一把？要是输了，就跪下来给你姑奶奶磕三个响头；要是赢了，那姑奶奶就是他的。Thank you.
想好的，咱们来日方长。